美国今日通过一批对台湾3.3亿美金的军售案，这是川普第二任期头一届对台军售。罗西亚攻击乌克兰的首都基辅，发射上百粒飞弹，上无已经1个人死亡，24个人受伤。美国65间星巴克超过1000个员工发起无限期罢工，这是星巴克历来规模上大的抗争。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收看公视第一台新闻世界通，我是张曼婷。头起先来关心罗西亚甲乌克兰战到打已经要4年啊，即阵毋但也未收煞，罗西亚甚至阁软土侵骨，扩大占领的地区攻击乌克兰的能源基础设施。为这张地图会当看到，罗西亚伫咧当地14半暝是对乌克兰的首都基辅发射超过100粒飞弹，出动上百架无人机，是直接锁定市区来攻击百姓，根本是无甲人命当做一回事。目前是已经至少造成1个人死亡，24个人受伤。这场大规模的轰炸，毋但甲无甲乌克兰拍倒，但倒是予欧洲国家对乌克兰的支持是愈坚定。北欧甲波罗的海的8国拢加入美国和北约的计划，要提供乌克兰代表155亿的军援。飞弹伫主题区放出火球，几600台无人机快速飞来攻击。14透早，基辅市民经过至少3波罗西亚的激烈攻击，规暝拢未困去。这届大规模攻击针对基辅市区的主题大楼，至少有8区11栋高楼被毁损。罗西亚锁定乌克兰的能源设施、铁路系统，甲首都主题区一直攻击。乌克兰空军嘛用反飞弹系统，暗暝乌克兰的防空火力对陆国的无人机甲低空目标射击，伫空中画出真光的飞弹光热。陆乌战争将近4年，陆军即阵啊伫乌克兰南部扎波罗热地区扩大攻势，国共占领3个村庄。泽连斯基13特别去前线视察，佮慰问作战官兵。Здоров'я, хлопці. Слава Україні! Героям слава! Маю честь сьогодні бути тут. 这场攻击拄是基辅的西方盟友加强对罗西亚施加压力。12日，加拿大国泰华一场 G7 外长会，各国坚定支持乌克兰领土完整。拜时，欧盟财长马蒂布鲁塞尔召开会议，讨论加1620亿美金，互人冻结的陆国资产，摕来做贷款提供予乌克兰事项。不过，目前成员国当中，比利时加斯洛伐克也是反对的意見。This engagement and work also with Belgian authorities in this regard is ongoing. But it has to be said that there are always risks associated with action and with containing the aggressor, but the risks of inaction and not containing the aggressor are even greater. 为了解决无共意见，欧盟先甲陆国资金的决定延到12月。不过乌克兰未等你，明年初就需要这笔钱来向美国甲欧洲购买更侪防空系统，加帮助无人机的生产。颠倒是北欧甲波罗的海8国，伫这个时阵拢伸出援手，宣布加入由美国甲北约主导，今年达到代表155亿的乌克兰优先需求清单，目的是协助乌克兰加强得到军援。伫欧洲设法支援乌克兰的同时，北约嘛同步强化自我防御。13北约伫乌海国家罗马尼亚举行联合军演，法国派出2400军人，波兰、西班牙、葡萄牙加北马其顿嘛有参加。这届军演无意的是，当侵略发生，各国是毋是会当快速甲部队调到罗马尼亚加保加利亚，维护北约东边的集体防线？公司新闻洪如梅编译。中国企业毋但对民进党立委沈伯洋发布全球通缉，连网庆北京甲万南龙也互点名。即阵甚至阁有人伫网络讲要找杀手来趁这100万的赏金。警方初步判断这是境外人士做的。我相信呢，以中国的这个反应来讲，看起来就是他们被突袭了，然后又要再来不管是跟踪啊等等之类的，我想说应该没有那么容易了。快闪这个民进党立委沈伯洋等到电话院，对后中共全球通缉引起后续效应。伊讲，若做回中华民国国民不应该受中国的恐吓。只因为你伤害中国人的感情，只因为你认为台湾不是中国的一部分，然后他就说要制裁你，就说你要分裂国家。我认为我们应该要站起来，要守护整体台湾国民的安全。另外，民航百将闽南龙也互对方发布现象通告，赏金换代票上悬是109万。结果网友伫社群平台征求赞助选手，甚至要求伫台中会合，讲要伫14进行行动。
非常不认同这样的一个网友的言论哦。大家要知道哦，现在是法治民主的社会，任何有这样子的伤害的行为呢，这都是我们不愿意看到的。该留言账号是以金环门号所申请的，那相关的留言是从今年的7月25日开始活跃。那留言的内容是针对两岸的情势或不利中国的贴文来进行留言，所以我们研判该账号是中国人士。中共社会地全球长臂管辖自由通信传播协会原本23要办国内第一场反跨境定下座谈会，结果也候补民进书大会被到大偏口弹，甚至协会到警政署长申请恐吓，已经交由台北市政府警察局、大安分局刑事警察局共办当中。从国会议员到任何人无限的扩张，然后呢，要造成台湾社会内部的混乱，甚至造成台湾言论自由的寒蝉效应，这都是中国设定的剧本。我们真的要集起来反制，而不是来陷入中国所设的陷阱。闽南农测试出现在派出所被提告中国勇士泄露告知，北将市第社群媒体反同志针对全国政协主席王浩玲，甲国台办主任宋涛，发生两人长期迫害反共情绪，触犯中华民国宪法之害，同时分裂国家罪，共款现象100万大票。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美国通过一批对台湾3.3亿美金的军售案，主要是提供运输机、甲战机的零件、有维修等等的服务。这是川普第2任期头一届对台军售。对此，咱的政府表达感谢，嘛讲会继续提升咱自身的防卫能力。美国政府结束关门状态了后，国务院批准上新一波对台军售，总额3.3亿美金，差不多代表102亿的非标准航载零部件，提供 F-16C-130运输机甲 IDF 战机零件维修等相关服务。这是美国总统川普回归白宫了第一摆对台军售，渴望在1个月后正式生效。除了有助于维持我空军战机战备、巩固空防，亦可强化防卫韧性。提升应处中共灰色地带袭扰的能力。总统府甲外交部拢表达感谢，指出这是美方延续对台军售常态化政策，落实提悬台湾防卫能力甲韧性程度。不过，同款是向美国买有地表上强号称 M1A2T 战车，10月底才正式成军。不过，民进党立委王定宇考察了后说讲，国军无斗阵买美军的战场管理系统 BMS， 反而影响 M1A2T 的现代化战力。没有战场管理系统去执行现代化的 C2， 我们的训练科目没有这一块，还在用声音去指挥。我觉得我们陆军应该赶快补强我们的现代化的 BMS。传出宝贝原因，伫美方无愿意卖，军方人士说明考虑咱的兵种协同甲联合作战问题，原本就无计划买美军的 BMS， 未来会照国军自身的防卫能力，建立专属的数位化指挥管制体系。我们的装备跟美军并不完全相符，可能有些其他的东西，像例如说，我们现在也在建制我们自己的无人机系统要纳入国军那个要建制这条线，我觉得它其实都要快，而且要考虑到它能够无缝整合。分析专家指出，美军强军拢家己一套机关系统，国军若要家己建立，除了进度爱赶紧，也确保无相容性的问题，顺利甲国军地面作战机关整合。记者综合报道。台中顶个月发生火灾，有议员发现讲，这苏当时用来勘灾的空袭机，竟然是中国做的，恐惊是有治安的疑虑。认为政府部门无应该安尼带头违法。市长罗秀燕是表示会搁调查。消防警员伫拍火现场出动空袭机来勘灾，不过因摕这个空袭机，后面就发现是中国制造的，而且还阁是市府的消防警员咧使用。台中市议员自己有治安的疑虑。有国家安全意识的人看不下去，最基本的国安，最基本人民的一个安全网。陈调用指出，顶个月2日，伫台中龙井一件火灾，消防警员出动中国制造的空袭机，不过政府伫2020年就公布公务机关禁止使用中国制造的资通讯产品，批评市府带头违法，而且有可能加做国安的空防。台中市消防局表示，目前空袭机的数量，包括人关的、甲马的，拢总有37台。现在中国制造的这款空袭机，目前已经无咧用啊。大部分飞行的地点都是因为火灾的一个现场，那我们的飞行高度也都会有受限制，
回去要严查哈。那第三个，当然政府它的标规它有一定的规定哈，那希望所有的同仁要严守这样的规定。陆秀燕讲的严格调查，嘛要求其他的局处爱遵守相关的规定。专家讲，中国制造的空袭机因为价钱较俗，好操作，所以受欢迎。不过，若是公部门咧使用，确实有治安的疑虑。那切换过去以后，一个就可以控制你这台无人机要飞哪里，是它来控制，不是你。它透过卫星就可以控制了嘛。就比如你今天飞到哪里，它里面都有地理资讯，就 GPS 的位置。第三者他要去了解你这台飞机飞到哪些地方。然后他再重新去搜索，用 AI 去，哇，这里是一个什么样的重要的地方，它都可以的啊。林建国表示，若要使用空袭机，都要遵守空袭的规定，相关的单位嘛要落实治安的认证，才会当确实来把关。记者综合报道。英国广播公司 BBC 因为甲川普演说的内容剪接过，互外界看起来哪像是川普咧煽动国会。虽然 BBC 已经正式回释咧，嘛甲纪录片撤回，不过因为为伊无对川普造成诽谤，所以无愿意赔偿10亿美金。总部伫咧伦敦的英国广播公司 BBC 最近互人提出讨论，因为因伫节目内面甲美国总统川普伫2021年1月初6的演讲3段内容经过剪过了，互人误认为川普直接叫民众采取激烈的行动。代志和每日电讯报报道了 ，BBC 承认判断失误，发函向白宫回释咧。Well, I mean, the BBC is a public institution, so obviously there is an overlay that doesn't otherwise attract private publishers, but is a consideration for the BBC. And they will need to weigh whether the cost of litigating this justifies the public money that will go towards it, or whether it's better to resolve the dispute. BBC 讲袂搁再报这支纪录片，不过无认为这件代志有构成诽谤，拒绝川普所提出的赔偿10亿美金的要求。We're going to walk down. We're going to walk down anyone you want, but I think right here we're going to walk down to the Capitol. 川普的律师团讲 ，BBC 的做法影响川普的名声，甚至可能影响伊伫2024年大选进程的名誉氛围，要求 BBC 上画1礼拜5进行回释的撤回影片，并且赔偿。不过法律专家讲，川普已经赢到选举，未证明重大损害困难度正大。美国公众认为要告诽谤，就要通过恶意条件。The speech was published by the BBC prior to the last US elections. In the event, Mr. Trump did succeed in that election. So it would be difficult for Mr. Trump to establish a case for harm when he won that election. 不过，这件代志已经和 BBC 发生内部信任的危机。大前幕后的偏差证据开始互人晓出来，造成总裁戴维加新闻部执行长图内斯两个人拢请辞。外界认为，这场跨国媒体加政治风波，恐惊会对 BBC 未来的皇家特殊状削弱造成压力。公司新闻张伟林编辑。美国65间星巴克超过1000个员工发起无限期罢工，因指控公司开除加入工会员工，阁无愿意来改善福利。有部分的店就因为卡手无够，只好关门。这会当讲是星巴克历来规模上大的抗争。为啥一间星巴克是发起罢工，要求公司针对薪资、工时和人力的配置等议题，和工会代表开始协商。同款的场景13在全美国45个城市的65间星巴克同步出现。1000多个工会成员各以选择星巴克一年内面上无用的红白日来举行罢工，目的就是要展现因的诉求，甲公司施压，提悬谈判的条件。We want better take-home pay, more regular hours, and the resolution of the hundreds of unfair labor practices that are endemic to Starbucks. But the company does not want to hear it. 在2021年成立的星巴克工会，对2022年就和公司展开协商，但是并无达成任何协议。工会成员都在假期期间发起罢工。星巴克强调讲，员工的薪资平均特点钟超过19美金，若甲福利算入去，总薪资特点钟是超过30美金，合代票是935块，已经是零售业上好的条件。但是工会成员认为讲，这嘛是无法度来维持生活。今年4月，星巴克提出协议，保证当年至少2%的加薪。
新，但是并无对健保这福利做出调整，嘛并无随调起薪资。工会投票拒绝同意。这个月工会是提出最后警告，因为协商无成，对13开始加入工会门市开始无限期罢工。另外，工会嘛向全国劳资关系委员会提出超过1000件违法劳动的指控，在这内面都包括甲参加工会的星巴克员工开除。It's not a living wage. You know, it might have been a living wage decades ago, but it's not anymore. And so workers are reliant on SNAP and Medicaid. They're not able to pay for groceries. They're not able to pay their bills. 星巴克对疫情以来营运表现就开始变歹。2024年9月就任的星巴克执行长尼克尔实施10亿美金的订正计划，包括裁员涵盖几百间的门市。针对工会罢工，星巴克表示讲，美国境内加入工会的门市是无够4%，即马大多数的门市营运是无受影响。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太空公司纳什起源伫美东时间13成功发射大型火箭新吉伦号，应该2粒 NASA 卫星送去火星，佮成功甲推进器回收。全公司拢咧庆祝头一摆成功，连马斯克嘛伫社群平台甲祝贺。在倒头算上新结束大型轨道火箭新格伦号伫众人的欢呼声中慢慢升空。亚马逊创办人贝佐斯的太空公司纳什起源伫美东时间13为佛罗里达州成功出发。这摆政府因为天气无好甲强烈太阳风暴，已经延期4天。有98公尺远的新格伦火箭是2段式火箭，这是火箭为今年1月第一摆起飞了后，佫一摆出政府，佫早2粒 NASA 美国太空总署的卫星要送去火星，进行22个月火星探测。到伫火箭升空差不多3分钟过后，因听到控制中心人员真欢喜宣布火箭甲推进器成功分离。We have good stage step. Ignition on stage 2. 为监控外面，因看到推进器正做一个白色光点慢慢降落，这是纳什起源这摆除了送出卫星以外第一项太空任务，希望因实现火箭回收利用来降低研发成本。火箭发射差不多10分钟了后，以及推进器顺利降落伫大西洋捷克林号海上平台，公司员工欢喜甲全部咧欢休。在控制中心的贝佐斯见证推进器回收，佮马上将影片上传到社群平台 X。因看到迄时阵推进器伫转接船还有一段距离，了是慢慢降落到转接船。太空公司 SpaceX 创始人马斯克知影消息了后，展现风度伫 X 发文祝贺。随上纳什起源伫今1月试车新格伦火箭时阵无成功回收推进器，这摆任务成功也是第一摆成功回收，代表公司因开始重复使用推进器，也更较有机会挑战马斯克下海 SpaceX 伫上遐发射市场的主导地位。SpaceX 过去几年已经成功回收推进器几啊百摆。公司新闻陈志东编译。科学家公布全球碳预算报告，显示2005年化石燃料的碳排放量可能会创历来上悬的纪录。全球剩的碳预算可能搁4年就会进步。这全球升温若要控制伫咧1.5度以内，已经是无可能的代志。第30届气候峰会 COP30 正伫咧巴西进行，英国一份国际科学家团队所进行的研究，全球碳计划第13发布今年的全球碳预算报告。内面讲，2025年全球化石燃料碳排放量会比去年悬1.1%，达到422亿吨，有可能会创历史新高，互全世界暖化控制伫咧摄氏1.5度以下，并且无可能的任务。It's a critical threshold beyond which one system reorganizes potentially abruptly or irreversibly. So it's a complete change of a system with a little change of one parameter of the system. So it's what we call a tipping point. 这份报告考察人类烧碳氢化合物生产阿蒙图，一个亲像做森林这块土地利用所产生的二氧化碳碳排放，即马出的全球碳预算即个呐1700亿吨。照今年的资料来看，全世界出的碳排量会伫4年内用完。
报告分析，美国是全世界第2大碳排放国，不过川普政府唔但退出巴黎气候协定，也无参加这边的巴西气候峰会。另外，美国天然气计数起价，火力发电增加，和碳排量增加7.5%。再加上欧美的碳排量，因为冬天温度低，室内烧暖气使用量悬，拢造成今年碳排量增加。公司新闻，但是董编辑。再来看2条体格真好的查甫甲查某相关的新闻。伫咧日本的东京有一间酒吧，因的店员拢是体格真好、金发阁结实的女性，而且服务充满活力甲热情，毋但表演健美的动作，带人去同齐做运动，而且阁会用手来填鼓接，吸引真侪外国观光客专攻到这来体验。得到严格电手的举办。规面拢是自信的笑容，这毋是健身房，是东京池袋一间名叫做“群马女子”的酒吧。这间店上大的特色就是服务人员每一个拢是身材健美的女性，由这金光芭比带头，现场的气氛是正嗨。人客来店内80分钟的体验，会先互你一杯高2杯饮料，过来店员会表演健美的动作，带人客做伙运动。因店内上受到欢迎的表演就是干那用手接葡萄柚汁。腕が細くて背中が華奢で足が華奢でっていうみたいなタイプの子が、一般的に可愛いって言われてるんですけど、ここに筋肉女子に来るお客様はもう腕は太い方がいい。足は太い方がいい。这间店的经理任美，一伫高中拍排球的时阵开始做重量训练，汗操练甲正好。不过日本社会传统上是较介意三条的身材，所以互同学笑人伤勇，脚伤粗，无法度接受家己的外貌，身材问题互伊正鬱卒。でもこれは多分日本の女の子10代でみんな経験してると思います。雑誌を見て、SNS を見て。この人より太い私はダメ。任美讲，伊拄来这间店工作的时阵，发现以前家己感觉见笑的身材，伫遮颠倒受欢迎，所以加真有自信，感觉遮袂互人笑，会当互因安心做家己。原来这间店也互大家改变以前对日本女性的刻板印象。公司新闻由派准编辑。看完健美的女性，换来看男性。镜头换来到南国亚，则有一间看护机构是用免费健身的福利来吸引介意运动的男性做员工。因的汗臭真好，会当搬轮椅、爱生大。上重要的是要有耐心来陪伴。安尼工课是吸引真侪少年人来做，解决欠工的问题。这是互人讲日本上用功的身心障碍照护机构 Visionary， 照护员就近妥协，帮生活无法度自理的山谷女士坐起的轮椅，双脚固定好势了，替伊入喙齿，送伊出门开始一天的生活。自头到尾拢笑面，真有耐心，和山谷真有安全感。经过2年，已经变做好朋友。やっぱりこのご覧の通りちょっと手とか動かすのは難しいんですけれども、だからといって簡単にじゃあできないで終わらすんじゃなくて、じゃあ口でやってみようっていうまずその発想というか、その頑張る姿勢っていうのは僕もまどかさんからすごい学んで。就近甲另外一位照护员陈思北斗，两个人身材拢真好，拢是健美先生选手。业者用免费的健身房、2倍份的补助，上班时间也当练习这款员工的福利，吸引真侪健身运动员来应征。上资料，逐年找人拢满意，去年就找到168人，是往年的10倍。因实际甲患者互动，心内真有成就感，对这个工作也有热情。自分が好きでやっていた筋トレ。で筋肉っていうのが、介護とか福祉の現場で社会貢献につながるっていうところにも、魅力を感じて、で少しでも若い世代学生とかも含めて将来ちょっとこういうかっこいい人たちが働いているなら僕もこの職業を目指してみようとか。这间机构的社长担任有志，想要吸引更加侪少年有吸引力的员工来做。改变外界对照护员拢是中国人女性工作真无聊的刻板印象，也发现健美选手上适合，因为因唔但是体力好，而且会当忍受长期饮食控制加基本训练，较有耐心陪伴患者。因这个上用功的照护机构，这么名声是正响。介護のことは僕らに任せてくださいと。あなたたちは自分のその仕事だったりとか学びたいことだったりとかやりたいことを存分に発揮してください。僕はこの日本の経済発展
をしていくのに必要なことだと思っていて。日本受到高龄化加少子化影响，基层的欠工正严重，老人顾老人，少年人工课家庭两边爱顾的现象愈来愈多。日本劳动省就估计，2040年护理人员会欠57万人。怎么照护机构这种创意的请人方式，改变社会偏见，也和这个行业创造更加多发展空间。公司新闻是会中编辑。感谢你收看今仔日新闻世界通，咱后一个礼拜同一个时间再会。